拿起脚杯准备直角，在距离神最近的地方，趁这个机会盼求财富。不过求财最佳时机，牛年已经错过大年初一，紧跟在后的就是正月十五元宵节。一般我们来这边就是拿那个钱母，哎哦，然后来跟财神爷借发财金。元宵节也是上元节，这一天是三官大帝，也就是俗称三界公的生日。民俗专家说，得把握这一天向三官大帝虔诚求财，重点关键只要准备钱800好，然后88块好，然后呢就把它放到这个钱红包里面去，只要先准备168、268以及888三种金额，求财的时间一到，把钱放在供桌上，向神明禀告姓名地址，祈求赐财。完成之后可以随身携带或存放在客厅大门对角的财位。不过一年之中求财的好日子一共有5天，包括三元节，也就是上元元宵、中元以及下元农历10月15，还有正月初一以及财神爷诞辰的农历3月15。上元的话在补财库，就是补上半年的财库。求财得平心静气，因为民俗专家提示，在求财的好日子里，千万别口角吵架或骂小孩，不要生气气才能聚财气。三立新闻蔡永约苗栗报道。